我依旧很高兴你没有嫁给冯龙。混账，我一直都是混账。我自以为清醒的袖手旁观，甚至连一句提醒都没有。本来我们两个人齐心合力很容易可以解决的事情，我却任由你一个人在那儿挣扎，最后看你跌入了陷阱。不是的，都是我的错。因为我从小的经历，我觉得人与人之间的感情很悲观，我觉得一切都不可靠，我从来没有真正的相信过你，因为我不敢，我也从来没有主动付出过。可每当结果发生的时候，我便会觉得，你看吧，一切如我所料，人心难测，谁都靠不住。可我却忘了，这世间事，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，我正是这个结果的推动者。因为我的不信任，还有我的自以为是，我失去了自己喜欢的人。可惜这世上有的错误可以纠正，可有的错误却再也没有办法纠正。小瑶，你不要哭，你没有错，我承诺先付出，先信任，我该保护好你的，是我没有做到，是我对不起你。小瑶，我宁愿你真的对我毫不在意，真的忘记我，也不想你承受和我一样的痛苦。我是想毫不在乎，我是想忘记你，可是你为什么不让我嫁了？为什么不让我装作若无其事的走下去？姐姐，我跟你说对不起，现在我后悔，我一点都不后悔。即使向伟用了最极端的方式闹得整个大荒不得安宁，但我依旧很高兴你没有嫁给冯龙。混账，我一直都是混账。我明日就回陈荣山，你不用来送我了。做错了就是做错了，哪怕再后悔也不能再回头了。不管是为你好还是为我好，从此以后我们不要再见面。我听了你的话，你也该听听我的，这样才算公平。我想说的话已经……胡山天不是我的儿子。娘，爹怎么不来看我？天儿想要爹。娘给天儿变个法术好不好？好。蝴蝶陪着天儿玩好不好？嗯。娘，
你是不是也给爹爹用了法术啊？要不然，为什么爹一见到娘就变成了哑巴，从来不和娘说话，也不来陪青儿玩？不要胡言乱语。本来就是嘛。你还不睡觉？所以你怀疑涂山天是你大哥涂山侯的孩子，他们怕事情败露，所以杀害了你的大嫂。正是如此。你不是说那晚你什么都不记得了吗？那你怎么能确定你跟防风一应没有？防风一应让奶奶帮他下药，让我失去神智，浑浑噩噩地把他当做了你。可是防风意影不知道你在我心中的分量，正因为那个人是你，我才绝不可能在那种情况下要了你。即便是我主动，你也不愿意吗？如果你主动，我只会更加的克制。你愿意，说明你相信我，我更不敢辜负你的信任，更想给你最好的一切。我只会在娶了你之后要你。虽然我记不起那一晚发生的事情，但我清楚地记得那是在防风衣硬的房间。我一直渴望可以堂堂正正地和你在一起，怎么可能随随便便在另一个女人的榻上就要了你？就算我神志不清，我都绝不会违背自己内心深处的意愿和渴望。我愿意相信你。谢谢你肯信我。